国民小学台语教材第11册第1课，叫出我的名台湾。对台湾看世界，不管伫草地的暗暝，不管伫城市的日视，爱着真实叫出我的名，叫做台湾。不管伫下港出世，不管伫北部大汉，爱着勇敢叫出我的名，叫做台湾。举起玉山的荆棘，收过海洋的胸坎，踢开挡路的石头，拍开百年的锁链，大声叫出我的名，台湾。大声叫出我的名，台湾。台湾特产：樱果、灰仔、大溪豆干、台中太阳饼、西螺豆油、安平剑西、甲仙芋冰、花莲大理石、金门菜刀、莲实。你敢捌去过台中？捌啊，我伫遐有买好食的太阳饼。阿母，你敢捌去过英国？捌啊，我阁有参观灰仔的博物馆。